我今天有钓的几条鱼，想问能不能在咱们店里换几道湖北菜吃？可以啊，您看一看桂鱼。你想吃什么菜的？因为我是外地过来湖北的嘛，然后我喜欢钓鱼，来湖北钓鱼来的。可以啊，想吃几个咱们当地好吃的湖北菜。可以啊，可以的，这您看着给我上。你一个人吗？对，就我一个人。可以，我帮你搞。啊，行，不是上多，就我一个人。我给你搞一个藕汤，可以给你炒2个菜。可以，可以吧？那个热干面吗？哎呦，我给你买热干面。不用，我帮你买。真的吗？没事，你做的，你把鱼就放着。好嘞。那高手哎，高手。我带一个路亚基地钓的，我钓鱼很厉害，阿姨跟你说。您看，我当时还钓了个大鱼。哇，好厉害呀！很厉害。美女钓鱼，我第一次看到。真的吗？是的，太厉害了。真是我都认知了，钓鱼都是男人的事儿。没有，很多现在女生都喜欢钓鱼。叔叔钓鱼吗？我以前钓，我们在嘉鱼塘钓，家养的。小时可以钓40几尾。是不是你们这边不怎么吃鲤鱼哦？武汉人吃鲤鱼，一般都是在过年的时候，家里面团圆了，它不是有这么大的鲤鱼吗？它就是为了表示一种年年有余，而且这个鱼在桌子上面是不吃的，是放着。那个鲤鱼啊，不去那个背上的那条筋呐，就是发的，很多人不能吃，体质都不能吃，有基础病的时候就容易患病。我原本想钓鲤鱼来换点东西吃，这边没有鲤鱼，很少。对，咱这边不吃鲤鱼。这是藕汤，谢谢啊，谢谢。炒牛肚啊，呀，您让人去买那个热干面吗？容易说冰冷，我帮你去买呀。因为我看人太热情了。喜欢美女，因为你是美女。这是什么肉？这是梅鲜椒烧肥肠，梅鲜烧肥肠。对，这个好吃。这不是芹菜是吧？这是空心菜的籽儿，空心菜炒牛肚。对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我们家都用芹菜炒。空心菜籽儿，行，好吃吧？谢谢，很好吃。你吃的是米饭呢？不是米饭，吃热干面啊，吃热干面啊。Later。美女，武汉正宗的热干面。哇，谢谢姐，挺好吃的。谢谢，慢慢吃啊。你专门出去给我买的？对呀。哦，谢谢。慢慢吃啊。好嘞，谢谢姐。赞，太感动了。这是我们的姜太婆，真的吗？姜太婆。婆婆你好。耶。搜这个。好的，给妈妈看啊。哦，这个吧。啊，你刷到过我吗？刷到过。刷到过我。吃不完打包带走了。认识都是缘分。你说一辈子多少人擦肩而过，我们都认识了多好呀。是的。我给你封了口，它不会洒出来。把纸也带到路上用。行，好啊。好吧。婆婆，我下午和朋友还约的有事情，我马上要走了，一定要来山东找我。好的。好，拜拜阿姨，拜拜叔叔。